Hello， 大家好，我是刺客边锋，相信很多小伙伴应该已经关注了我。那么刺客今天呢，又继续为大家带来全新的一期干货内容。那么我相信啊，这一段时间大家玩游戏肯定已经是玩得不亦乐乎了。总之你别问，问就是信仰。毕竟呢，现如今呢，很多小伙伴，尤其是学生朋友们，基本上已经到了放暑假的这个阶段。这个时候呢，实际上对于我们来讲啊，最大的乐趣不用讲，一定是玩游戏。但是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啊，就是某些游戏它的难度真的是令人叹为观止。比如说我们常说的类魂系列，你可以看到像这种类型有很多，那我这里就不一一点名了，包括经典的1、2、3部曲，包括各种各样的类别，对吧？包括最新出来的，其中呢这款游戏应该算是目前当中我觉得是最难的吧，它应该是所有类魂系列当中最难的，这个不用讲，也都是懂的都懂。那么有很多小伙伴就会咨询刺客说，有没有一些好用的，最好是不用折腾，直接可以降低游戏的难度，从而能够让我们更好的体验它带来的独特魅力呢？答案一定是肯定的。那么刺客今天带给你们的呢，实际上就是这样的一个工具。这个工具呢，目前已经是全面升级，你看到它已经是完全 open 的一种状态，只需要用你的手机号简单登录一下，直接就是畅享丝滑，而且是永久畅享丝滑。那么具体怎么用，或者说刺客是怎么去打开的呢？实际上这个就不得不提到我的这个系统啊，在这里面会有个库，看到没有？库里面会有个叫软件工具，然后呢，我这个呢实际上把它插进去了。怎么插呢？实际上点击导入文件，然后呢找到你具体的点 exe 的文件，添加进去之后呢，选择这个勾选，在侧边栏显示，这个时候它会自动内嵌在这套系统里面去。所以说我常用的一些工具啊，我都会把它内嵌进去，也都是很好理解。点击之后呢，就基本上可以打开来弄了啊，这个都不需要过多展开了。然后具体怎么用很简单，我一样一样来跟大家讲。首先第一个，左边这个搜索，这个不用讲了。然后呢是主页，主页上面展示的呢都是当下热门的一些游戏推荐，或者说它最新比如说同步出来的一些工具啊，这个很好理解。然后呢我的游戏呢，它实际上等于什么呢？等于它也是一个管理器或者说启动器，你可以把你常用的一些内容啊内置进去，或者说添加进去，所以说它也是能够帮助你们更好的去管理啊，是这样一个点。然后浏览呢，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一个完整的资源库，或者说你可以把它理解为一个就是资源城。像这里面的很多内容，我估计大家应该都不会陌生。对于很多资深的游戏玩家来说，你只要看到这个封面，只需要看到这个标题，基本上也都是什么懂得懂，心照不宣。然后具体怎么用，我们就拿这个最难的这个啊，我认为是整个魂类系列当中最难没有之一的，就这个游戏为例啊。那么具体怎么用，首先是我们要去找到这款游戏。那么怎么去找呢？实际上很简单，我们只需要用它的英文名称去搜索。有的小伙伴会说，哎，那我不知道它的英文名称怎么弄呢？其实很简单了，你们只需要是请用一些搜索引擎或者说一些东西啊，基本上都能够很好的找到。点击之后呢，结果呢看到基本上它就是什么呀，直接匹配上了。然后呢，具体怎么用呢？因为它本身是一个内嵌式的，也就是说呢，不管你是多少游戏，不管你有哪一种类型，它都会怎么样包含在这里面。所以说它是一个聚合类的一个修改工具，所以说很好用。然后怎么弄？很简单。这里面不是有个点击添加游戏吗？我们点击右边的下拉箭头，这里呢会有一个功能项叫什么？拖放文件在这里。那然后就简单了，然后找到你游戏资源的本体，实际上就这个嘛，点 exe 的文件。然后呢，我们一样来看啊，直接把这个文件拖拽进去，放进去就行了。这个时候呢，基本上怎么样就已经搞好了。然后在开始游戏之前呢，我们要记住一下相应的一些功能键。当然，你也可以直接把它勾选上，比如说无限生命、无限防护、无限的增益持续时间，然后呢，隐身啊，这些你都可以把它勾选上。或者说你在游戏当中呢，按 F1、F2、F3，包括 F5，那么包括无限商品等无限金啊，这个都没什么说了。那么我这里有个小小的建议啊。如果说你是要直接进入游戏里面再去切换的话呢，个人建议你在进入游戏之前呢，用手机先拍个照，这样的话你能够牢牢的记住你的这个快捷键是哪一个。如果说你忘记的话，你再对照一下你手机上的照片就很好理解了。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直接点击开始游戏。现在呢，我们已经进入游戏了。然后在游戏当中，你按下你的那个键盘上的 F1，你听一下啊。那这个呢，实际上取消的声音，再按一下，就清脆的这个当那一声呢，实际上代表什么？代表启用。包括我们刚才 F5 不是隐身模式嘛，也都是一样。我们来听一下啊，这个就关闭，这个就启用。然后后面就简单了，我们直接开始新游戏。过场动画什么的，我们这里就不看了，直接跳过。然后呢，这个时候呢，就基本上快速的进入游戏了啊。然后呢，这个呢，实际上我今天没有拿手柄，我们就简单玩一下吧啊，我就简单玩一下，因为我现在不是已经开启了一种高能模式啊，所以说呢，基本上也都不需要怎么样折腾，就应该可以轻松上手了啊，这个很 nice 的啊。这个呢，如果说你是看我之前教程的话，应该都知道，这里的话呢，应该是不需要
不需要各种各样的一些微操了吧？应该不需要了啊。这个应该是，这好像是按住 E 贴墙，哎，对，贴墙。然后呢，因为我现在不是开了隐身模式嘛，我应该是可以大摇大摆的走过去了啊。所以说这样的话，你玩这个游戏应该是比较轻松和 easy 了啊。然后也都是大同小异。然后呢，它里面会有蹲伏键啊。然后呢，这里也可以快速跳过，按 L。键盘的话应该是哪一个键 ？Ctrl 吧，还是哪一个键啊？这个键盘的话，哎，应该是有人看到我了吗？知道了 ，Q 是蹲伏啊 ，Q 是蹲伏。我是不是要再按一下 F5 啊？隐身模式。哎呦，好，现在隐身可以了，现在隐身开始了啊，现在隐身可以了，看到没有？他已经看不到我了，看到没有？我站起来，你打我撒，你打我撒，你看这个就是，你就说他硬不硬核吧，你就说硬不硬，干不干，硬不硬吧，兄弟们，你就说干不干，硬不硬，来啊，哦嗨哟，各种么事的，那积木了嘎啦，哦嗨哟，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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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觉好像是在同一阵营是吧？你开了隐身，我就要起飞了呀！你随便你看，随便你搞，我上去直接跟人家去聊天去了，我跟你续啊，不用听什么听啊！哦嗨哟，咕咚嘛哒，你见过一招从天而降的掌法吗？现在我用的就是从天而降的掌法，我就轻轻松松大摇大摆的走进去，但是我感觉这个直接进去应该貌似不可以吧？感受一下，从这一侧打不开，那是不是要从后面打开？貌似好像是不是要钻进去啊？这一段我还没玩过啊，因为这一段呢我还压根就没有走进去过，好像是我想起来了，如果按照正常的路线的话，好像是翻墙倒柜啊，是这样的，翻墙倒柜翻过去，然后从这爬上去，对，是这样的，对，兄弟们是这样的啊，是这样的，对，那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好像是这个逻辑啊，按贴墙。但这不是贴墙，这个好像是跳上去吧，我记得是，好像是怎么来着的？这个我就不演示了啊，兄弟们，因为我这个游戏玩的是太菜了啊，你见谅我玩这个游戏实在是臭的不能再臭了，因为这个游戏对于我来讲是他在玩我，不是我在玩他。哎呦我的妈，我上不去了，我这么 C 的吗？我的妈呀，这个太硬了哦！从这走，然后不要再跟我搞风搞雨了，不要跟他，哎对，好了，我就这不跟你续了啊，打个招呼，塞了，哎，我能够直接攻击吗？不能攻击，我现在还没拿到刀，所以我现在还不能打他。如果你是隐身的话呢，你这个打是很爽的，因为他看不见你，就像你是一个隐形人，你就疯狂的输出，你知道吗？这样的话你玩，这个好像是里面可以直接去找到那个小队长，我记得是，哎，对，你看我这直接我们就直接去面小队长了。然后我记得我当时第一次玩的时候好像来到这里，然后呢第一关小队长我没打过，是这样的。所以说这样的话我现在也不行，因为你任务没走到这个地方嘛，是这样的一个点。那后面我就不演示了，包括你的无限生命、无限血啊，这个都没什么说的。然后我们接下来就直接退出游戏了。这个有了这个工具，我觉得基本上你玩这类游戏应该是很轻松了。至于其他游戏也都大同小异，只需要在左侧这里搜索它们对应的英文名称，比如说这个大家应该是秒懂，对不对？也都是一样，我们只需要找到它本体，那实际上就在这里，点击我们的安装目录，然后在这里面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应该是这个 Win64 里面的应该这个对吧？然后也都是一样，我们直接把这个文件直接拖拽到它的下拉菜单啊，当然这个里面我已经添加过了，那也都是问过而知心。比如说呢，我直接拖拽进去放进去啊，这个呢实际上就是本地启用，这就是本地启用的方式。如果说你本身有一些对应的平台，比如说这个和这个，那直接怎么样？直接选择这个播放键，它会自动换出相应的客户端，然后直接在里面去启动啊，是这样一个点。那么对于我们本地来使用呢，就是按照我的方法直接拖拽，然后点击右上角的开始，直接就可以了。所以说呢，整体来讲，它既简单又好用又实用。最主要的是呢，它也可以帮助我们去更好的管理你本地的一些内容。所以说呢，也都什么懂得懂，心照不宣。那么除此之外呢，点击右上角这里面也会有一些设置，比如说自定义的设置和辅助功能的设置等等。各种类型基本上可以说是应有尽有，这也是刺客截止目前一而再再而三给大家去推荐的一个非常好用的一个修改工具。所以说呢，如果说你本身比较喜欢玩游戏，同时呢感觉到这些游戏比较难，尤其是类魂系列的游戏比较难的话呢，我个人是建议你们还是使用刺客今天给你们推荐的这个修改工具。所以说呢，题外话也就不需要过多展开了。那么相信看到这里很多小伙伴对刺客今天的这个超级干货呢，必然也都是懂得都懂。那么在此呢，也是呼吁大家能够给刺客更多的支持，更多的鼓励。那么何为支持，何为鼓励呢？老朋友们一定是懂得都懂，新朋友如果不懂没有关系，记得给刺客素质3连，就是最大的支持和鼓励啦。那么更多的精彩，更多的干货，我们也是明天晚上同一时间继续在这里，我们不见不散喽。